乡亲啊，继续来看高雄的灯会，今年第22年了。今年嘛是第一届刷到左营的莲池潭来举办。为了要请更较侪人到高雄来看花灯，高雄市观光局来宣布，只要伫个1月26到2月初5。灯会这段期间，组团到高雄看灯会，而且带一枚食。平常时啊，每一团加码补助6000块，那假日的补助5000块。这个消息一放出来哦，在地店家拢真期待。另外，台南月灯港的灯节，每一年嘛拢是安尼热烈试茶，试灯的画面嘛很光咯。音乐加上灯光，照伫海边和地貌结合，互台南咸水变甲真光。今年月灯港灯节以城内月光做主题，按算伫正月14点场，要来试灯的阶段已经吸引民众来欣赏。另外伫高雄，东湾水舞加上烟火，烟花有各种小食摊，吸引真侪人。过去伫爱河举办的高雄灯会，今年要刷去左营莲池潭，市府嘛推出加码，只要伫灯会期间，正月26到2月初5，组团去左营区看灯旅游庙宇参香，而且住伫高雄一暝，搭团上济当领到6000块的补助。我们就加码补助，平日6000元，假日5000元。消息一传出来，在地店家拢真期待，拢来做准备，准备迎接节后上机。有遐有补助游览车吼，迄都是渔团吼，俺都有机会啊，人客多，俺都有机会啊。补助这样也是很好啊，来高雄也是这些景点嘛。我们也希望办多一点活动，可以给客人体验台湾的文化，可以搭配这边的商家店家做一些设计这样。高雄灯会今年迈入第22年，第一次在莲池潭举办，这个不仅仅是给我们在地的商家或是在地的居民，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礼包。高雄灯会刷去莲池潭，利用在地观光资源，要结合兔年的灯会元素，要为高雄带来人潮和钱潮。我是吴一璇，想要收看最新第一手的讯息，赶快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最专业的主播群说新闻给你听。